大家今天我们有一场大使馆，然后呢，这次人质我们要救人质，人质是在大使馆的大使办公室里面。这个点算是比较好攻的，因为我们从西边的墙就可以直接进入办公室内，而且那个墙壁不是很容易被抓。那整体上二楼还有很多可以进去的地方，守方守不完的啦，所以我们一定可以安全进去二楼。不过今天我们要看的是这个天窗，这个天窗有两个蛮有趣的地方，一个是这面墙，这面墙跟俱乐部一样是太高的墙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炸开，然后就直接攻击点内的敌人。然后呢，守方经常不会想到有这一点，那他们想到也没有用，因为这个我们要炸死就炸，他们什么都不能做。那这边我们就可以丢手榴弹到那个办公室侧面的小空间里啊，什么那边很常会有人喜欢躲在里面。那如果我们很大胆的话，我们甚至可以从天窗倒挂下去，然后直接就贴近那个缝隙，看到整个大使馆办公室里面所有的位置。不过我不是很喜欢从这里下去，因为楼梯那边常常会躲人从地下室上来，然后我们就会被抓到。不过我们在这里抓人是 OK 的。里面有人吗？里面有。好了，这里当然可以丢车进去，不过需要一点准度。打坏了，我天哪！我看到两只啊，其他我不确定在哪里。这一集有跳过侦查阶段，但是在侦查阶段的时候，我们有看到敌人是把大门封起来的，所以他们应该是不能够有人进出。所以现在我们就只要小心把里面全部抓完，跳进去救出人质，然后就赢了。可以烧开。然后上面这空间已经看得差不多了，应该是没人在这。OK， 这就是西侧墙。我们从这边可以看到剩下我们刚才位置看不到的死角。里面还有两只，那有两只。Four last operator standing. Reload. 看起来是没有人。Shit. 搞笑。看他们队友摔倒，我们先等他们复活，然后我们再一起进去。谁的？就是右边那个嘛，对不对？我一开始想说，哎，会不会人？我现在仍然是担心那个小空间会不会有人真的有这么多耐心，可以一直被射，然后都不动。所以我们现在马上就看左边 ，OK， 没人啊，那就救人。对啊，跑去拿。听起来来。Op 4 eliminated. Friendly mission successful.